快过年了，台船机工厂每年都会举办写春联，赠送给和平岛地区的居民。今年台船公司发挥了创意，邀请了10大书法家在现场亲自教导和平国小写书法，让小朋友们多接触书法文化，一举数得，也获得了学校的好评。基隆知名书法家蒋梦龙老师亲自握着小朋友的手写春联，这是由台船机工厂所举办的书法名家挥毫赠春联活动。 在农历年前，由书法家现场书写的春联很受民众喜爱。我们首先要感谢我们台船造船公司啊，每年在我们里面呢敦亲睦邻，每年写这个春联啊，还有请那个书法家来我们里啊，帮我们里面写一个春联。不同的是，今年台船方面与和平国小合作，由来自台北、基隆两地的10大书法名家亲自指导和平国小学生写春联，希望让小朋友多接触书法文化，体验中国文字之美。 让书法跟小朋友第一线的这种接触，其实最好的。那因为让小朋友体验到说用软软的毛笔，然后写出很硬挺的文字，而且这个文字当中有连结的意涵，有历史的意味，还有艺术的这一种很超高的一种生活的体验哈。我觉得这个是很值得推广，而且也希望说这样的活动能够持续的办下去。因为现在小朋友接触这个春联的机会是比较少，而且写这个国字的机会也比较少。现在大家都是在 打电脑嘛，对，所以是不是看用这个小朋友在这个教书法的这个时候能够让他有这个在这方面增加他的兴趣，增加我们这个国粹，还有认识我们很多这个古文字的这些优美的这个字典，还有我们这个文字的来源。本身也是书法好手的和平国小校长赵慧芬很肯定台船邀书法名家教小朋友写春联的做法。 很高兴有这个机会，带学生来参与这样的活动，让学生也能够大开眼界，让他们能够认识不同的书体、不同的书家，也能够增进他们对书法的热爱，让我们的国粹能够发扬光大。其实和平国小有成立书法社，在校长用心推广下，许多和平国小学生也很喜欢写书法。 写书法好玩的地方是因为可以写美字，又可以贴在那个让大家看你写的字漂不漂亮。因为写书法很特别，能知道以前人的字是多么的特别，所以我很喜欢写书法。因为校长也会写书法，所以我想要学。台船方面希望透过这项活动回馈地方，也能将这充满优美文字与丰富文化内涵的书法艺术继续传承下去。记者张启恒报道。